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艾迪先生。那现在的人啊，每天要记的事情非常多哈，而且啊，你有很多行程啊都不能错过哈，所以很多人他就会用笔记本，会用手机啊来记录你的行程啊。那我的话呢，我不喜欢用这两个方法，我比较喜欢用简单又直接的方法，就是用我的镜子啊，因为每天一定要照镜子哈，而且它就。随时啊，在上面啊，不断的提醒你，这样你才不会忘记。因为有时候我们也会忘记去看手机里面到底写了什么啊。那镜子的话就有这个好处，它主动提醒你啊。那久而久之呢，这个镜子会变得有点脏啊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像我把我的行程啊，再贴在这个镜子上面嘛哈，那。有时候贴个七八张都有，然后这边就有很多残胶，啊，那镜子变得很丑，那为了这个问题啊，我想了许久啊，我觉得有一个方法啊是不错的哈，就是餐厅在使用的 memo 的这个粘贴的架子啊，那我们来看一下餐厅在使用的粘贴 memo 的架子到底是长什么样子啊？那就是长这个样子啦啊！我相信啊，大家一定去点餐，可是你很少去注意他们这个架子是怎么一个运作方式哈。那基本上它这是一个铝条啊，那里面呢放有很多的塑胶珠子啊，也许是玻璃珠了哈，就是一些珠子就对了哈。那这样的话，它用它的重力跟摩擦力哈，就可以把你的纸张夹住了哈。那我们可以去买这种东西啊，来把它粘在你的镜子上面啊。那它后面有这个背胶嘛啊，所以这种背胶，这个纳米胶带的话，粘在玻璃是非常稳的哈。那我们就可以将它粘在啊我们的镜子上面啊，因为我这边刚好有一个凹槽，我是。直接把它卡上去了哈，我没有粘啊，就这样子。那我们平常像这种啊写好的东西呢啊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插上去啊，因为它有一个摩擦力啊跟重力的关系，那个珠子啊会夹住你的这个纸张啊。反正你看，我都写好好几张啊。这样上去，是不是很轻松愉快啊？那你需要，办什么事情一目了然啊？不要的时候啊，我们就抽就下来了啊，要换一张新的，一下子就上去了啊。我觉得是非常方便又实用的方法啊。那今天就将这个方法提供给各位啊，希望各位呢可以善用这个方法。使你的生活啊更加方便。那各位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要按赞，也别忘了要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